不行？不行，那就别怪我无情了啊！干活用，你给我回来！老婆，今天去外面吃。去外面吃啊？这么好？难得今天这么大方。好的，去穿鞋子。爸爸带我们去吃好吃的。哎，等一下啊，干啥啊？两个人？你不是说带我们去外面吃吗？我们一起去啊。我是说我出去吃，我约好了几个哥们，你干嘛那么激动啊？不带我们啊？带你干啥呀？人家都没带家属。那你别走了，回来吧。我就是吃个饭而已啊，一会儿就回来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啊？每次出去吃饭回来都喝了酒，一股酒味，回来晚不说还要我伺候你，想得美，门都没有。哎呀，我都好久没有跟兄弟一起聚餐了，要不我早点回来怎么样？不行，我不同意。哎呀，那你要怎样才同意啊？怎么样都不同意，不许去就是不许去。哎，好吧好吧，我知道了。圆的不行，来硬的。老婆，晚上吃呢。上两天听你说腰酸背疼的，我来给你按按吧。叔叔啊，不是献殷勤啊，别以为这样就能收买我。就是出去吃个饭而已，行不行嘛？不行。哎呦，兄弟们都约好了，都在等我。行啊。不行，你前几天不喝过酒了，又去喝酒，不能去。真不行？不行。那就别怪我无情了啊！干活用。走吧。给我回来！给我回来！你干嘛？跑得还挺快的。你是不是一定要去喝酒？怎么了？是不是去喝酒？是啊。那就把这个药吃了。解酒的，对肝好。怎么突然这么懂事了啊？你同意我去了？我也想去。三个大老爷们，你去干嘛呀？就你一个女的。我也去跟你们喝酒呀。我跟你说啊，今天我能带你去。但是你不能喝酒，等下回来的时候你开车。你开不就行了吗？我约的朋友啊，我一个男的不喝，你一个女的喝啊，像话吗？可是不好意思啊，你今天喝不了了。为什么呀？你刚才吃的是头孢。哼。哎呦我的妈。你牛，你牛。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那你还吃下去？我就是炸炸你。啊、哦、厉害。你真的确定要吃？去啊，一起去，你喝酒我也喝酒。哎呀，都是大老爷们，你去干什么啊？一个女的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也喝我也喝，一起喝。儿子还一个人在家呢，时间不早了，你赶紧回去吧。不不去，你不管我也不管。这人怎么这样子的？那我们一起回家嘛。哎，这后面车窗怎么好像没气了？你下去看看。骗我的吧，你继续看看，我不去。哎呦，小象变聪明了吧？哼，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啊？老喜欢跟我使诈。啊，走走走走走，一起去，回家去。